在距今400多年之前的一天，一位年近不惑的中年人正沿着一条崎岖的山路独自攀行。这个人就是中国历史上最著名的地理旅行家徐霞客。他脚下的这座大山，就是中华大地上最为神秘的大山——黄山。那时候，徐霞客还不知道，他的每一步都将是历史性的。这次攀登时所留下的游记将要彪炳史册。黄山位于中国安徽省南部黄山市境内，横亘于西线、一线、太平、休宁4县之间。山体南北长约40千米，东西宽约30千米，俗称500里黄山。在漫长的历史岁月中，它曾是中国人心目中最为神秘的一座大山，令人可望而不可及。黄山的神秘源于它的险峻陡峭。在明朝以前，人迹罕至。飞鸟难落脚，猿猴愁攀援，就是对险峻的黄山最真实的写照。坚硬的花岗岩构成了黄山山体，漫长的造山运动和地壳抬升，形成了其独有的峰林结构。大自然又用风、霜、雨、雪这几把刻刀，把它雕琢得险峻峭拔。黄山的陡峭就像一个倔强的冷美人，难以让人接近。数千年间，它的真实面目都被淹没在这浩渺的烟云之中。然而，在中国人骨子里那种与生俱来的对未知世界的强烈探索欲，不断地刺激着古人对这座大山的叩问。公元1616年，黄山迎来了那个执着的地理旅行家徐霞客。徐霞客生于明朝的一个富裕商人家庭，对大好河山的热爱和内心的探索欲望，促使他背上行囊，经历了长达数十年的游历生涯。登临黄山之前，徐霞客已经游历了许多名山大川。但是在走到这座似乎只存在于神话传说之中的大山面前时，他仍然激动不已。不登临，不知黄山之险峻。徐霞客几乎是手脚并用地慢慢向上攀爬，登山途中，隐藏于山间的奇松怪石让他惊叹不已。当他登上黄山主峰之一的光明顶时，眼前的景色更是让他嚼舌不下。云雾如海，一铺万顷，群峰犹如汪洋中的孤岛。当一轮红日喷薄而出，霎时间如波涛翻滚，变幻莫测。云散雾去，黄山群峰终于显露在了徐霞客的面前。眼前的景色如梦如幻，让徐霞客目不暇接。在黄山上流连了好几天，饱览黄山美景之后，徐霞客发出了由衷的赞叹：“渤海内外，无如徽之黄山，
登黄山则天下无山，观止矣。这段话后来被演绎成了那句著名的“五岳归来不看山，黄山归来不看岳”。徐霞客用文字记载了黄山超凡脱俗的美景，后人证实了他的发现。褪去了面纱后的黄山依然神秘无穷，山中的一草一木、一风一石，处处都透着奇妙。这座大山竟然具备了泰山的雄伟、衡山的烟云、庐山的飞瀑、雁荡山的巧石于一身。黄山的美是自然美的象征，久而久之，黄山有了一个响亮的别号——天下第一奇山。奇山之上，更有奇景。黄山有4样与众不同的景观：奇松、怪石、云海、温泉，被人们称为黄山4绝。黄山松具有顽强的生命力，它们大都扎根于巨石裂缝之中，树干遒劲。这棵树就是久负盛名的迎客松，它是黄山松树中的佼佼者。看形状，它就像是一个好客的主人，伸手在热情地招呼着来自5湖4海的宾客。黄山怪石以奇著称，以多取胜。据说黄山上有名可数的怪石就达1200多处，这一块块冥顽不灵的石头，竟似有了飞扬跳脱的生命。究其原因，不仅仅是因为它们外貌的奇特，更得力于人们一厢情愿的想象。许多怪石都是横看成岭，侧成峰。就说眼前天都峰上的这块大石头吧，站在半山寺望去，就像一只展翅啼鸣的大公鸡，故名金鸡叫天门。但登上龙盘坡回首再望时，这只昂首啼鸣的雄鸡似乎摇身一变，变成了5位长袖飘飘、携手登山的老人，故又名5老上天都。恣意展开想象，看黄山怪石，不得不让人感慨大自然的造化神奇。登上黄山顶峰，宛若身处仙境，这主要是云雾的功劳了。大凡高山都有云雾缭绕，而黄山则更是云雾的海洋。1年之中有200多天被云雾所笼罩。雾隐青山山所雾，清早日出或黄昏日落之前，爬上天都峰或光明顶，身披云霞，将群峰踏在脚下，等太阳在地平线上缓缓流动，再看云雾奔腾，惊涛拍岸，怎能不让人产生超凡脱俗的感觉呢？
清代随园老人袁枚对黄山日落情有独钟。迟暮之年的袁枚是被一个叫做海马的当地人背负着登上黄山的。虽然行动不便，但在到达顶峰的那一瞬间，袁枚的心灵和才情再一次得到了飞扬。红日将坠，一风以手成之，似吞似捧。寥寥数字将黄山落日的风情表达得淋漓尽致。在黄山最为壮丽的瀑布有2条，这条倾泻而下的飞瀑名叫九龙瀑，而这条状如人字的飞瀑名叫人字瀑，又名飞羽泉。古人曾有诗赞曰：飞泉不让匡如瀑，峭壁撑天挂九龙。在人字瀑左近紫云峰下的这池清泉，就是赫赫有名的黄山温泉。黄山温泉古名桃源仙境，又名灵泉，水温常年在42度左右。传说中华民族的始祖黄帝轩辕就是在灵泉里面沐浴疗养、采药炼丹，最终得道飞升的。这个传说就是黄山得名的最初由来。黄山的奇山妙水启迪了中国古代无数的艺术家，建江和尚就是其中之一。建江生于明末清初，在满清入关之后，他怀着满腔悲愤隐居到了寄情已久的黄山。黄山的灵山妙水磨平了建江的愤慨，促使他拿起了画笔，并赋予了这支笔以灵性，使得建江的山水画卷中有了山水的灵动与洒脱，因而人以画名，画因人显。历经100年的风雨雕琢，这座集天地之灵气、木石之风情于一身的奇山，已经走向了世界。1990年12月，黄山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入世界文化与自然遗产名录，成为继泰山之后中国又一个文化自然双重遗产。2004年2月入选世界地质公园。如今，越来越多的人对黄山产生了难以抑制的憧憬和渴望。现在，每天都有数以万计的国内外游客来到黄山，在群峰云海、奇松怪石之间领略它的神韵。或许，登临黄山，并不仅仅是游览山山水水，更重要的是它寄托着人们对美的渴望。它的风采是人类心灵的一抹映照。时至今日，黄山已经是世界的黄山，它不再是那个倔强的冷美人，而更像是一个仙风道骨、含蓄睿智的老神仙，含笑俯视着他脚下的芸芸众生。漫看尘世，熙熙攘攘。